谢谢你一直的陪伴，然后不管我幼稚还是说我在闹的时候，你都会一直体谅我跟原谅我。谢谢你让一个幼稚的男生变成一个成熟的男孩。虽然说我们走过了一次陈水扁跟两次的马英九，但是我们都还继续在一起。不管这个时间有多久，我们都会一直爱到天长地久。嫁给我好不好？好。拉爸给他放下去。